前面输赢全是往前推着上，打打打打，最后要换了，嗯，做了一个很大的动作，对不对？我们要做到什么呢？我做的也不是很好，就是往这里面靠，往你换身的那个地方靠，最后过去。这就是换身，但是啊，还是回答刚刚那位老师的问题。100个人里面，可能天生会换身的人，有那么几个人，大概3-4个，也许啊，就是他到某一个音高的时候，他自己身体会把自己逼进去。大家有没有见过这样的人？在座肯定也有这样的人，对不对？然后那第二种是什么呢？你跟他做示范。经过一个月，快一点的可能一个月，慢一点的可能1-2年，他慢慢突然有一天动灯找到了这个通道，这是第二种。还有一种就是怎么找也找不到的人，就是最后啊，我们老师其实讲的东西做的示范差不多都是一样的，最后看你能不能找到啊，其实最后还是要看大家每个个体，有些人他开窍的快，他发容易找到，有些人就是一辈子找不到的人确实也有，所以我们作为老师有的时候其实也挺难的，我们只能说用各种方法去引导，看看哪一天能不能出现这样一个就是唱歌的找到一条新的路，是这样的，好吧，并不是说用我这个方法就每个人都能找到，那不可能，好不好？